华富裕的小朋友们化身成为小农夫，在学校田里头种植蔬菜苗，悉心照顾，收成之后呢，还要捐赠给创世基金会服务的植物人家庭。创世除了感谢幼儿园从小就可以教育善的理念，也期盼更多人一起来关心植物人，只要捐助善款，可以索取菜苗种子，大家一起来种菜，也种下善心福田。东华富裕的小朋友们化身成为小农夫，在学校田里种植菜苗，悉心照顾，收成之后还要捐赠给创世基金会服务的植物人家庭。你今天要种什么呢？罗曼。罗曼，你们以前有种过吗？没有种过。那你知道要怎么种罗曼吗？要怎么种？每天帮他浇水。那你为什么要种罗曼呢？帮助植物人。哦，帮助植物人啊，好的。种菜给植物人吃，然后一样用这个基金会给我们爸爸妈妈，然后送爱给植物人。我们要种荠菜给植物人吃。为什么要种菜给植物人吃？因为他们不会动，也不会说话，所以他们没办法吃东西，所以我们要送东西给他们吃。创世基金会除了感谢幼儿园从小就能够教育善的理念，也期盼更多人一起来关心植物人。我们都知道植物人一天就是他需要进食5到6餐，虽然他不能就是长期的就是卧床，但是呢他其实也是要注意到饮食的一个均衡。对，所以呢我们借由今天的一个活动呢，也希望借由这样的今天的一个宣传活动呢，可以邀请家长大手牵小手，带着小朋友一起来做公益，支持创世基金会推动的日行一善，就是不管是一天300元帮助植物人的营养餐食，那就是我们也可以就是借由这样的一个活动，透过兔宝小园地，就是只要参与公益行动就可以索取种子包，那借由种下这样子的一个种菜种子，种下一个为自己种下一个福田，那也借由这样的一个活动，让小朋友可以借由这样的一个活动，在照顾植物的同时也学习关怀生命，关怀植物人。创世基金会表示，植物人一天需要进食5到6餐，膳食费用非常高，期盼各界可以善心捐助，每个月只要认养300块钱餐费，还可以索取菜苗种子，大家一起来种菜，也种下善心福田。谢瑞慧华视报道。